俺哥不在家，咱们别抓瞎，别管你我他，冰箱往回拉。出！你看有个努力的好老爸，还能坐上这样好的车。我的努力是为了让你坐在后排的上玩去。我想跟你距离更近一些。潍坊寿光方向，兄弟们，咱去干冰箱。那个把冰箱腾出来，那些不重要的扔了就行了，别搁不少的。带发胶。不用啊，因为我不会落水啊。我直接拿冰箱啊。我也没带衣服，因为我也不会落水。必须拿冰箱，必须拿冰箱。哎，这不是你的衣服吗？咱别吃了，来不及了，老爸到了就是调来喝点飞散了。我人到大地方了哈，给兄弟们已经会喝了。到了今天，我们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把冰箱拿回去。兄弟们，有没有今天？没有。走，我把你知道吧？我是哥是刘翔的，我吹啥呀？我现在大学毕业一直是长跑冠军是吧？你哪上过大学？你哪上过大学？你不上中体吗？中戏体育队队长。一个人一个冰箱的可花了，回去了，还一个人一个冰箱了。俺老爸来的路上就已经虚了4、5个人了。人家给他打电话，他就说那冰箱给你，这个给他打，他说给你，那个给他打，他说给你，虚了4、5个了。一会儿劲儿下去点火也点不着了。哎呀，无所谓，不紧张。一进去，你看人家都打服了，还没来呢。上卫生间，别气嘛，老爸。不行，我激动，不紧张。导演面试，人生第一次面试，开个小面试。你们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我们做什么工作的？有那个种地的、农业的，有做机械的，也有做人力的，还有做网页的。咱们山东第一个民办网页。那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想证明一件事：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。兄弟一块跳到水里，还是兄弟一块。当然了，我们闯关是没有信心。必须我给咱们这个兄弟组合打个主人，我第一跑。王红宽，哎，好的，帅子啊！这快吗？看了2台，都是我们的。兄弟们好，我是乐享的帅子，乐享的车子，济南的面子。大家好，我是斗牛的朋友斗牛，来自斗牛的驴党斗牛。兄弟们好，我是乐享的企鹅王，我是乐享的裘凯杰。我是马路车的胡子，强势咱是落后的最新势力。今天闯关的目标是什么？我们今天的目标是没有目标，就是来玩的。对，一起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：快乐向前冲，乐享在其中，斗牛。兄弟们，马上就要上场了，你们比赛我比好了，有没有信心啊？没有。你先上，能不能把这个赛道调慢一点？没法调，别给我们说点面子。没法调，谁都一样。把冰箱腾出来，那些不重要的扔了就行了，别搁不少的。可我生来就倔强，是热烈的骄阳，别想别我是黑暗敢抵挡，变作撕破夜的光，不再属于我的。哎，我兄弟呢？凉快不？凉快。加油！
箱是拿不到了，给许下的这些哥哥姐妹拿回冰箱去的说声抱歉，但是我们体验到了。不行，老板，我第二关好像卡着了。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卡牌了，别动了啊！你不就想吃烤羊排吗你啊？我带你去。兄弟们，带他去吃烤羊排，给他补补开。简单爱你心所爱，喝水没喝饱。吃饱下次约上再去。行了，这是带骨头的，有不带的，有带的是吧？开整吧。学了。排骨不疼了。